这边来看一下明天的更新内容，首先是原定13号的文豪野犬联动将整体延期，也就是说更新过后金火2战士无法开启。此外官博的话这边也表示不会转化成金火1，也就是说联动后续还是会照常上线的，并不会取消。至于延期的原因，除了最近讨论最多与谢金的问题之外，有小道消息说是作者不满太宰治的设计，这个可信度的话还有待商榷。毕竟如果只是单纯是因为皮肤建模等问题的话，完全可以像此前时光代理人联动那样先上线后再优化。总的来说，虽然对联动延期有些难过，但毕竟只是延期，反过来想的话，对大多数人而言，我们可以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去积攒灵感跟那个金火，也不见得是件坏事。至于联动重新上线的时间，想必的话也不会拖太久，考虑到联动时间是一个月，而12月份1号的话是新赛季，所以10月初的话之前应该会有消息，大家的话可以耐心等待一下。然后是体验优化方面，优化了手机闪退以及断线等问题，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个优化的话需要玩家明天到应用市场重新下载安装一遍游戏。最后就是更新过后会有10个记忆珍宝的补偿以及10月金球的活动。好了，以上的话就本期视频内容，喜欢小伙伴们可点赞加关注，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